据日媒报道，日本首相菅义伟计划在访问美国之后，新增印度和菲律宾的行程。为何他临时起意要访问这两个国家？日本向来以美国最忠实的盟友自居，现在更为推动美国牵头的印太战略出钱又出力。不仅跟随美国大打台湾牌，还拿中国颁布的海警法说事儿，夹带私货，企图在钓鱼岛问题上生事。但过往多年的经历已经证明，日本处心积虑制衡中国，最终落得个竹篮打水一场空。中日关系出现改善势头之后，菅义伟政府又回到抱紧美国大腿的套路上，究竟有何盘算？日本 NHK 电视台报道称，菅义伟计划在下周的访美行程之后，再加上出访印度和菲律宾的计划。日本外务省目前正加紧敲定新增的行程。菅义伟声称，希望与印度和菲律宾领导人的首次面对面会谈，有助实现自由及开放的印太地区战略。NHK 报道称，面对中国的军事和经济力量增长，日本寻求与有共同价值观的国家深化关系。观察指，菅义伟的自民党总裁任期将于9月30号到期，众议员任期在10月21号届满。而日本国民对他的疫情及经济应对能力评价趋于负面，在野党也威胁提出对内阁的不信任案。菅义伟面临多重压力，有以提高外交曝光度来释放内政压力的动机。另一方面，菅义伟临时起意访问印度和菲律宾，显然是想为拜登极力推行的印太战略出一把力，给拜登政府再纳一份投名状。菲律宾总统杜特尔特2016年上台后，执政重心转向发展经济，采取了疏远美国主导的政治纷争的政策。但菲律宾国内的亲美派仍很强大。最近一段时间，菲律宾媒体炒作的牛俄交问题让美国如获至宝。在杜特尔特表态任何分歧都不会阻碍中菲关系之后，美国国务卿布林肯竟然还强行为菲律宾站台，声称全力支持菲律宾挑唆中菲关系。而菲律宾是日本政府开发援助计划 ODA 的最大援助对象，菅义伟有意趁机说服菲律宾倒向美国的印太战略。但东盟国家受益于南海近年来回归和平繁荣之海，对域外国家的干涉已经相当警惕。东盟实际上是在美国的这种所谓的印太框架当中，虽然它的地理位置是一个核心的位置，但是东盟国家不愿意被绑在美国的这种所谓的战略的这种框架里边去，那么它保持一个相对中立，甚至一定程度上要继续维持和中国的友好合作的关系。所以东盟国家实际上是不愿意被美日来进行协调，来针对中国。那么东盟国家也在各种场合已经做了非常明确的表态，特别是包括新加坡明确的表示不会在中美之间站队。而且事实上，他们和中国的合作是非常深厚的。印度被认为是美日印澳4国机制中的一块短板，因为该机制无法满足印度发展经济的需求。分析认为，菅义伟有意借出访给印度画下新的大饼，以将印度更牢固地绑定在4国机制当中。但印度政府对日本的信任度恐怕有限。2014年莫迪访日期间，日本政府曾许诺在2019年年底前将日本对印投资金额翻至350亿美元，而这一目标并未实现。对，日本一直要试图和美国协调，在所谓的印太框架内，那么来体现出日本的独特的地位。印度本来就是美日澳印的重点国家，但是印度呢，有一定程度上的这种保持这种距离的这种做法。所以日本呢，可能想通过再次对印度的访问那么想强化美日澳印这个框架来针对中国。菲律宾和中国的友好合作的关系还是非常顺利的，但是中菲之间在南海问题确实还有一些问题，所以日本呢可能也想利用这个机会，想挑动菲律宾和中国的这种矛盾。所以看来这次日本的菅义伟首相想到这两个国家访问显然居心不良。日本为印太战略出力的另一个着力点是配合美国打台湾牌。日本经济新闻上周报道称，菅义伟4月中旬访美时，将和拜登在联合声明中提到台海问题。还有消息称，菅义伟为了协调对台立场，甚至将访美日期推迟了10天。事实上，日本一直视台海为自卫队正常化的重要一步，多年前就为此布局，并拉上美国扫清了法律障碍。早在2015年的美日防卫合作指针中，就列举了台海有事时日本与美军合作的所谓适当方式，其中包括5种军事合作项目，分别是军备防护、搜救、海上作战、反导弹和后勤支援。在获得美国默许后，日本同年还一口气修订了11部安保法律，更将周边事态法升级为重要影响事态法，取消了对自卫队行动的地理限制，从法律上将台海纳入自卫队行动范围。日本方面现在很多评论家
最近都在热炒，说如果台湾出现了武装冲突的话，那么西南诸岛是不可避免的，那么他就可以在这个事态的情况下，他就可以出动自卫队。所以这方面它的法律和具体规定，特别是日美同盟的协同动作一些机制呢，这个在安倍那个时期呢，就是2015年已经都制定完毕了。所以呢，在这方面它是有备的。台湾牌被认为是安倍晋三留给菅义伟的政治遗产。3月29号，菅义伟专门前往安倍晋三在国会的事务所，两人密谈50分钟。外界认为台海就是他们密谈的重要议题之一。此外，不得不提的是，日本现任防卫大臣岸信夫就是安倍晋三的亲弟弟，众所周知的亲台派，曾任所谓日台议员联盟会长。2015年10月，尚未担任台湾地区领导人的蔡英文访问日本，岸信夫全程陪同。此外，值得警惕的是，作为美国印太战略抓手的4国机制正在加速军事化，还出现了扩大化的苗头。本周1到周3，美国、日本、澳大利亚、印度和法国的军舰共同穿行印度洋太平洋地区，在孟加拉湾举行为期3天的拉比鲁斯海上演习。拉比鲁斯军演由法国主导，法国海军派出闪电号攻击舰和叙库夫号护卫舰参加演习。美国海军的代表是萨默塞特号2栖船坞运输舰，澳大利亚皇家海军出动了澳新军团号导弹护卫舰和天狼星号油弹补给舰，而日本海上自卫队派出了蜀号驱逐舰。法国驻印度大使馆上周发声明称，此次演习是一次大规模5国演习，将为这5支志同道合的高水平海军部队提供一个在自由开放的印度洋太平洋地区发展更紧密的关系、磨练技能并促进海上合作的机会。美国在努力地建构一个美日澳印的这种安全框架，那么以此来针对中国。那么在其中呢，实际上就想作为一种军事安全的这么一个安排。那么但是现在来看呢，那么法国还试图要再参与进来，甚至于在主持这次军事演习。因为法国呢在太平洋有它的一些殖民领地，过去所存在的一些地方还有，它呢可能也想通过这种方式，那么来保护法国本身在太平洋的这个利益。但这样的做法确实和美国的这种印太战略相衔接，特别是美国还搞一个印太加，也就是美日澳印再加第5个国家，那么来进行这么一种整体的更大的范围的这种军事的协调。相关话题来连线特约评论员刘和平。刘先生您好。据日本媒体报道，美国总统拜登将在4月16号在白宫接待来访的日本首相菅义伟。那您觉得菅义伟此次访美的目的和任务是什么？确实，最近一段时间以来，美日秀恩爱的程度早已超出了正常的盟友关系。早前，美国国务卿布林肯与防长沙利文把日本当成了他们上任后外访的首个国家，而在仅仅1个月之后，菅义伟又把他的所谓第1次外访献给了美国，而且这种密集的赴访还是在美日2国的疫情都没有受到控制的情况下冒险进行的。我认为这显然是因为美日双方有着一些重要的事情、急事情需要领导人以面对面的方式来敲定，而这些事情至少包括：第一个是菅义伟要与拜登当面确认美国这次实施印太战略遏制中国是不是在玩真的。因为最近几年来，美国因为换了总统而在这件事情上经常出现摇摆，甚至是放了日本的鸽子，这使得菅义伟政府心里面不踏实，他们需要拜登亲口来做一个保证。第二是我曾经判断，美日早前举行2+2会谈的时候，曾经就钓鱼岛问题与台海问题而达成了一个私底下的交易，也就是美国以再次重申钓鱼岛适用于美日安保条约第5条的方式，来换取一旦台海有战事的时候，日本可以跟美国一道参战。菅义伟这次会见拜登，就是要当面拍板敲定这单十分敏感的内幕交易。那么第三，菅义伟此行的另外一个重要秘密任务，就是要劝说拜登政府放弃过去模糊化的台海安全战略，也就是对于是否介入台海战争不置可否，改为明确宣布，一旦台海开战，美国一定会投入战争。那么第四，菅义伟要通过这次会谈跟拜登就美日分别在印太战略中的角色来进行分工，明确美国应该做什么，日本应该做什么。第5个就是菅义伟会私下劝说美国重新加入被特朗普废除的 TPP 协议。
我认为这5大任务就是菅义伟这次访美的真正目的。不过，出于保密的需要，或者说是为了避免过度公开刺激中国，美日在发布联合声明的时候，或许不会公开涉及这方面的内容，而这又恰恰显示出了他们的重要性。假如菅义伟与拜登就这些议题真的达成了私下协议，那未来的东海、南海、台海乃至整个印太的政治、经济与安全格局，都将会出现重要而深远的变化。对此中国要密切留意。菅义伟在本月中旬会晤完拜登之后，月末还将出访印度和菲律宾。那您觉得日方此举目的又是什么呢？我认为菅义伟在会晤完拜登之后，立马就出访印度和菲律宾。这与其说是在奉美国之命行事，不如说这是日本在为美国分忧。他要帮美国完成拜登政府没法做完、做深、做细的事情。而选择印度与菲律宾这2个国家来出访，并不是偶然性的率性行为，而是经过处心积虑的设计与挑选的。之所以要访问印度，是因为印度不仅仅是美日推行印太战略上必须要拉拢的最为重要的国家，而且更为关键性的是，印度在是否加入印太战略，尤其是公开遏制中国方面，一直处于犹犹豫豫、举棋不定的状态。而美国对此似乎又使不上太大的劲儿。正是在这种情况下，菅义伟选择了挺身而出，他要利用日本的影响力来进一步说服莫迪总理。另外，在这次访问菲律宾之前，日本外相与防相已经访问过了印度尼西亚，跟印度举行了2+2会议，并且确认了要共同面对中国日益增长的经济和军事实力。这个就说明菅义伟政府已经意识到了，要推进印太战略，光是美日印澳这4个国家在折腾还不行，必须要把东南亚国家都给拉进来。同时，光是在东海、台海与印度洋点火也不行，还必须要把南海这个一度冷下去了的灶台给重新烧热起来。也就是说，菅义伟政府这次这样做目的就是要从菲律宾和印尼这2个国家着手，把绝大多数东南亚国家拖入到印太战略中来。而最近一段时间以来，中国与菲律宾围绕着纽俄礁而发生的争议，这让嗅觉敏锐的菅义伟政府闻到了血腥味，看到了重新挑起中菲南海主权之争与重新搅动南海局势的这么一个机会。其实呢，中国外长王毅刚刚已经警告了菅义伟政府，让他们不要被美国带偏，更不要把手伸得太长。那么日方为什么不仅对此置若罔闻，反而变本加厉了呢？其实王毅警告菅义伟政府不要被美国给带偏了，已经算是很客气、很给日本留面子了。事实上，在推动印太战略遏制中国上，日本走得远比美国还要更远更急。我认为，甚至从某种程度上来说，是日本带偏了美国，是日本推着美国在走。早在奥巴马执政时期，安倍政府就是美国亚太再平衡战略的带路党。在特朗普执政时期，在特朗普废除了亚太再平衡战略之后，又是安倍政府策划和推出了规模更为宏大的印太战略。在特朗普宣布退出 TPP 之后，又是安倍政府搞了个 CPTPP 来替代。而除了撮合印太地区的国家共同遏制中国之外，我们看到，最近日本还将手伸向了欧洲，除了跟英国与法国举行了2+2会谈之外，还要跟德国搞一个旨在遏制中国的瑞士会议。最近，英国、法国、德国纷纷宣布要派军舰到南海来搞所谓的巡航，背后都有日本挑拨离间的影子。从中我们可以看出，日本已经颇有要取代美国来领导欧亚大陆上的国家共同对付中国的这么一个迹象。好的，也谢谢刘先生跟我们共同在线分享您的观点，谢谢。